是精神话，摇头红脑闪溜的看着我干嘛？咫尺天涯，一壶天边人家有他。不要再盯着我看了，你看天地呀，赶紧拿书去看。凡事不要想太多，一路随风漂泊，纵情湖光深色，三千烦恼奈我何。都说天机难测，来去匆匆过客，于是不要管太多。再沾一碗